After you. 您先请。After you. 您先请。After you. 用于礼让他人，或是希望他人先行尝试某件事情时使用。例如，进出电梯或出入口，上下车，先用饮食等。是请对方优先行动的礼貌用语。After you. 您先请。Let's go in the restaurant. Sure, after you. 我们进去餐厅吧。好的，您先请。Be my guest. 请自便，别客气。Be my guest. 请自便，别客气。本句适用于邀请他人时，表现出的好客之意，请客人放轻松，不必拘束。可与 help yourself 做替换。句型架构是常见的祈使句型，以原形动词为首开头，用以表示祈愿、要求。例如 ，Go to bed early， 早点睡 ；Be a good student， 做一位好学生。想了解更多祈使句用法，请至菠萝英文网站。Be my guest， 请自便，别客气。Feel free at home and be my guest， 当自己家，别客气。Be my guest， you can take whatever you want， 请自便，你可以拿任何你想要的东西。Beats me。难倒我了，我不知道。Beats me。难倒我了，我不知道。Beat 当动词用时，不仅是遇到挫折、打击、肉体失害、被打、打败，还带有摸不着头绪，以及不知道、搞不懂等意思哦。Beats me。这句短语可以用于表达某件事或问题难度很高，自己并不了解。搞不懂等情形。Beats me. 难倒我了，我不知道。Beats me why he wants to buy a green car. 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想要买绿色的车子。Science beats me to the ground. 科学对我来说真的太难了。Bottoms up. 干杯。Bottoms up. 干杯。名词 bottom。除了有屁股的意思外，还有大家熟悉的下面、底部的意思。此句短语 bottoms up 含义是因喝东西时，我们会将瓶底抬高，以便全部喝完，因此就借代为干杯的意思。bottoms up 大多用于朋友之间喝酒时，友好的邀请对方一起干杯饮尽。bottoms up 干杯。He drank his whiskey almost bottoms up. 他喝威士忌几乎都干杯。They all raised their glasses, and the host said, bottoms up. 他们举起酒杯，接着主人说干杯。Get off my back. 少跟我啰嗦，别烦我。Get off my back. 少跟我啰嗦，别烦我。Get off somebody's back.意思是别再跟我唠叨，别再数落我了，是一句惯用的俚语。意思是请对方不要再批评自己，或是出言干涉自己，带有强烈不满的情绪。Get off my back. 少跟我啰嗦，别烦我。Get off my back. I know what I'm doing. 少跟我啰嗦，我知道我自己在做什么。Get off my back. I'm doing my best. 别再数落我了，我正尽力而为。Get real. 醒醒吧，别天真了。Get real. 醒醒吧，别天真了。Real 带有真正的、中心的、现实的等意思，因此 get real 言下之意就是回到现实中吧。换句话说，一集少做白日梦了。这句短语适合用于劝导对方成熟一点，别老是做白日梦，或是当别人在说一些天方夜谭时泼对方冷水使用。Get real， 醒醒吧，别天真了。It is time to get real， 是时候该醒醒了。
Get real. She will never give you the money. 别天真了，她永远不会给你那笔钱的。Give me a break. 饶了我吧，我需要喘口气。Give me a break. 饶了我吧，我需要喘口气。Break 当动词时，表示打破、损坏、中断。当名词意思为休息、破坏，在这里引申为暂停，请对方停止施加压力，让自己有一段休息的时间，或是请对方停止批评，饶恕自己。Give me a break. 饶了我吧，我需要喘口气。Give me a break, Mom. 饶了我吧，妈。I don't mean any harm. Just give me a break.我并无恶意，就饶了我吧。Help yourself. 自己来，别客气，自己拿某物。Help yourself. 自己来，别客气，自己拿某物。Help yourself. 字面上的意思是帮助你自己，实际的意义为请自便，别客气。经常用于主人招待客人时，邀请对方放松，别拘束时使用，意思为请用。如果用于一般句子中，则带有自我帮助的含义。Help yourself. 自己来，别客气，自己拿某物。Help yourself to some fish. 别客气，自己来，吃点鱼。Please help yourself to the salad bar.请至沙拉吧自取。Help yourself out of depression. 帮助自己走出低潮。I'll pick up the tab. 我来买单。I'll pick up the tab. 我来买单。Tab 是名词，标签、标牌的意思。The tab 则是指代付的账单、账款。Pick up the bill or tab.Or check 是结账时常见的用法，表示付款，尤其指在餐厅付款。I'll pick up the tab. 我来买单。I'll pick up the tab for everyone tonight. 我今晚会为大家买单。When the check comes, my father almost always pick up the tab. 当要结账时，几乎每次都由我爸爸买单。Take a hike. 放轻松。别管那么多。Take a hike. 放轻松，别管那么多。Take a hike. 原意为去散个步吧，在这里引申为请对方放轻松，休息一下，转换心情，暂时转移焦点，适用于与平辈、朋友间的对话。这里的 take 指的是采取、执行。Take a hike. 放轻松，别管那么多。Take a hike.It's not a big deal. 放轻松，这没什么。Take a hike. Everything will be all right. 放轻松，一切都会好的。